带无限阅读，对。用潘朵拉打，他用他打什么？他打什么关卡？看他打什么关卡？潘朵拉固定原级，带光机师姐。我想想，这要也是好像三回合要把他打死。这个第一关最难，我觉得这个好像第一关最难。一二三，一二三四，竞技场那张在沙那，然后这边洗地吧，洗地无限洗地，反正他还没狂暴，他还没发怒的时候，就也好吃。造型应该绝版了吧？对啊，造型。跳技了没有？八二三。不能分心啊，因为有时候不小心没点到我就完蛋了。要、哦、跳了，要跳了，剩一，好、啊，那可以开了啦。我想一下哦，阅读开下去，增伤啊，可是这个水柱也太多了吧？先再把它滤掉一下。欸，开阅读真的是就是那个可以很无脑，但是就是耗的时间很长。先开巴黎，嗯，哦，无限牌。这种牌这么丑，啊，行了，开阅读就可以慢慢来了。开，对啊，开阅读就是，哎，但是很神卡哎，超神的。其实我觉得秦始皇真的是来帮我解读。这里可以开啊，其实巴黎也没差嘛，就是用点的就好了。对啊，这个对他来说就无聊。哎、欸，对哈、哦，我还这边转得很开心，然后就哎、欸、不对，他在排猪，明明看了阅读，我还这边转那么开心。对啊，会不会这样？就是习惯了，然后会发现说，哎、欸，有阅读啊，我怎么还在那边转？
然后红绿灯，一康，边，台珠，啊，可是对巴黎来说也没差嘛，对巴黎来说也没差。哎呦，最后一个一定要回去，一定要回去，一定要回去，那个不然可能会死。然后光暗，不喜欢。对啊，我说巴黎对他来说无事，所以也没差。但是记得要回去。但是阅读真的是太水了。啊，还是你们会用那个啊？就是因为队长战友是神，你们还会想用什么？队长战友是神的话，反正里面只要塞阅读就好，没有那么好打的。然后打中间，排珠。哎、欸，我真的很会忘记耶，要排珠。再来七高啊！我这样子会有吗？然后一样，排好排满。我想一下，先把那个火珠，火珠是，用时空感觉是自虐。哎，时空我觉得。蛮难的耶，真的很难耶，而且你要记得一直开机啊，我就用时空，就是你要一直想好，要一直开机。画对吧？变回来，哦，继续排。这样比起来，我觉得金根比较就是烧脑一点，注意到金根。嗯，肉客人可以过吗？欸，我想试试看看，因为我全按。有用那个救急的，但是中间有几关蛮需要运气的，就有点运气成分太重。然后时康进销，我等一下进我不进销了。什么巴黎私用我都没有，你没有去抽，还是没抽到？然后定销，欸，可以开这个吧？看一下，让它有点用途。定销，
排的有点丑哎、欸，那火猪排呢？哦，水火木广寒排猪，还好我没卡猪哎、欸，我好感动哦，我这是没有很非洲哎、欸，水火木广寒别，光暗啊，没差，反正是点暗。看我真的排得很丑，太紧张了，手抖。加油，龙科靠你啦！看可不可以灌过去。啊，行了。好，三个成就，然后